首先，感谢各位参与此次有关纽约州新冠疫情小型企业缴困拨款计划的线上见面会。在此次会议中，我们将为大家介绍有关申请此拨款计划的相关信息，包括申请资格、材料、流程等。我的名字是瑞，我来自街头路边摊计划这个组织。我主要负责组织协调妇女和 BIPOC 商业赋权的项目。那街头路边摊计划是一个会员制的非盈利性组织，主要目的是为纽约市的街头路边摊主谋权。这次的线上信息会是由我代表街头路边摊计划与来自亚裔美国人联盟 AAF 的 An Yang Kim。以及来自妇女住房与经济发展协会，WETCO 的 Marco Castro 共同举办的。那在我们正式开始介绍申请相关信息之前，我们先有请安阳和 Marco 介绍一下自己以及他们的组织。目前正在发言的是来自亚裔美国人联盟 AAF 的 An Yang Kim，他是 AAF 小微企业部门的副主任。亚美联盟是致力于发展位于纽约州的亚裔美国人社区的伞形社区组织。我们正在做很多帮助小微企业的项目，其中一个项目就是给各位小微企业主提供申请相关资金啊，或者补助项目的技术支持，就像今天我们将要介绍的这个纽约州拨款计划。安阳很高兴可以在这里与 Ray 和 Marco 一起为大家进行介绍，那么接下来他将交给 Marco。现在讲话的是来自妇女住房与经济发展协会，也就是 WETCO 的 Marco Castro。WETCO 是一家总部在 Bronx 的非营利性组织。Marco 说他也很高兴可以和街头路边摊计划以及 AAF 一起为大家进行介绍。好的，非常感谢二位的介绍。那么再次感谢各位听众加入我们的线上信息会。另外，如果您需要任何申请帮助，您都可以通过填写屏幕中显示的链接中的表格和我们取得联系。那么表格提供了大概4至5种不同的语言，以便您有语言需求，然后进行填写。提交后，我们会尽快与您取得联系，提供申请技术帮助。那么首先，我们先有请安阳来为我们介绍申请资格和手续的相关信息。大家好，这大概是我们举办的第五场有关纽约州新冠肺炎疫情小型企业缴困拨款计划的线上信息会了。好消息是，目前此拨款计划还有很多资金可以发放给各位小微企业主，所以我也想在这里再次感谢街头路边摊计划创造了这次与大家在线上见面的机会，因为我了解到的是，很多街头路边摊主并不知道他们有资格申请这个拨款计划的，所以我真切的希望这个信息会可以帮助到那些正在寻找资金帮助的摊主们。那么，首先对此拨款计划进行一个简单的介绍。这个计划是今年6月由纽约政府发起的，总金额为8亿元的缴困金，用于帮助那些因为新冠疫情严重影响生意的小微企业主。它其实是以一种报销的形式来发放的，目的是填补一部分在疫情期间，也就是2020年3月到2021年4月之间产生的经营开销。好的，让我们直接进入申请资格，也就是谁可以申请这个缴困计划的介绍。那么，如果您想申请，您的企业必须一常驻纽约州，在纽约州注册成立或在纽约州获得营业执照；二，2019年或2020年的年收入在25000至25万美元之间。我们这里想指出的是，25万美元这个上限是最近才更改的，所以如果您以前认为自己不可以申请此拨款计划的话，现在可以注意一下这个调整后的上限。三，
2019年营业收入显示净利润为正，也就是1美元或以上。四、2020年营业收入申请表上的总费用大于拨款金额。然后五、最重要的是需要证明截至2020年12月31日年度总收入与2019年同期相比至少减少了 25%。我们知道一些符合资格的申请人可能已经获得或被授予了其他联邦资金援助，在您已经获得其他资金的情况下申请此拨款计划是有一些限制的，例如如果您收到了总额不超过25万美元的工资保障计划贷款，不超过1万美元的新冠肺炎经济伤害灾难预付补助金，或者不超过5000美元的新冠肺炎经济伤害灾难追加补助金，那么您依旧满足申请条件。但是请注意的是，如果您已经获得小商业管理局，也就是 SBA 关闭场所业主资助金和餐厅补助金的申请人，将不能在此申请此拨款计划。那么申请后您将收到的拨款金额是多少呢？这个拨款金额将根据您企业2019年的年度总收入来计算。例如您的年度总收入在25,000到49,999之间，那么每家企业可申请并收到的拨款金额为5000美金。如果年度总收入在50,000与99,999之间，那么每家企业可申请并收到的拨款金额为10,000美金。年度总收入高于10万美金的企业可申请并收到的金额将为年度总收入的10%来计算，但是上限为50,000美金。注意，就像我们早先提到的，这个拨款计划是以报销的形式发放的，因此您收到的拨款必须用于2020年3月1日至2021年4月1日期间发生的与新冠疫情相关的费用，其中可用于的费用包括例如工资成本、纽约州地产的商业租金或抵押贷款支付、保险费用、支付于纽约州小型企业场所相关的地方财产税或教育税、公用事业费用、保护工人和消费者健康与安全所必需的个人设备PPE 的成本、暖气通风和空调的费用、其他机械或者设备的费用、未遵守新冠肺炎健康与安全协议所需的用品和材料，或者其他纽约州帝国发展公司批准的记录在案的新冠肺炎成本。在您申请的时候 ,ESD 通常不会向您获得这些证明材料，但是您要了解 ESD 有权利在需要的时候要求您提供，所以我们强烈建议各位保存好这些收据，以便在被 ESD 要求提供的时候可以立即上交。关于必备材料，此拨款计划的好处之一就是 ESD 对于必备材料给了更加宽泛的选择。那么首先您需要提供以下选项中的一项来证明企业组织，这可以包括当前营业执照、当前经营许可证、组织证书、别称证书，也就是 DBA、 纽约州授权证书、公司章程或纽约州市政当局颁发的显示在纽约州经营的授权文件。第二个需要提交的是经营地点和目前经营情况证明，必须提供以下选项中的两项，例如租赁合约、水电费账单、企业银行对账单或者抵押贷款单、付款处理对账单。那么下面这两份文件应该是和路边摊主更相关的，也就是 NYSST809 或者 ST100 销售税征收文件，这两份文件就是每季度您需要上交给纽约州的税收的文件。第三个证明就是所有权明细表，您需要注意的一点是，填写申请的申请人必须是拥有企业20%及以上所有权的人，那么也就是说您的合伙人占有82%的所有权，您只占有18%，小于20%，那么您将不可以填写并提交申请。并且如果除了您还有其他多位所有权人占有20%以上企业所有权的话，
您需要提供拥有企业 20% 及以上所有权的全部所有者的姓名、地址、社会安全号码、电话号码、电子邮件、所有权百分比和身份证明。第四份证明是员工人数证明，这一项只接受最近提交的雇主公司 NOS45 文件，没有其他可替代的证明文件。其中员工的定义为正式员工，并且显示在税收报告上的员工。如果您是独自经营者，我们认为目前不需要 NYS45 文件，但是如果您在申请中遇到了相关的困难，请麻烦告知我们。那么以上这四份证明是您需要在申请的时候进行提交的。当您申请通过拨款发放环节，您还需要提交用于资金分配的 IRSW9 表和银行账户信息。如果您没有设置好网上银行，或者在您申请时填写网上银行信息的时候不成功，您可以先向 Lendistry， 也就是拨款发放机构，以邮寄一张包含您银行信息的无效支票的方式先录入收款账户信息，但请注意，最终所有拨款都会通过直接存款的形式存入银行账户，并不会通过支票的形式发放给您。就像我最开始介绍的，我们三方是提供申请技术支持和语言服务的，所以如果您需要任何申请帮助，您都可以通过填写链接中的表格和我们取得联系。请您确保在复制链接的时候，其中的 TA 一定要大写。那么这就是关于纽约州新冠疫情小型企业缴困拨款计划的一个基本的申请信息。那么在申请过程中，您有任何需要帮助的技术支持都可以联系我们三方，然后屏幕中也显示了我们三方的联络方式。如果您想了解关于申请流程以及申请界面的信息，那么请点击我们下一个视频了解。谢谢。